力气娃子走啊！塞好了没有？塞好了就往棚里这西红柿走。听着了没有？走。这是娃子长起来快啊！你看家多，都这娃子能吃了。来，走到哪就坐到哪里。妈这个嘛，塞好腿啊！你塞你们车上不没腿啊？算猛算猛。上地上地。这我的还带着开点，你我这还。嘿嘿，哎呦，这个吓唬人的。捏了，这都这个。哦，西红柿都这么子高了。赶紧给你这西红柿吃，咱上去拿上吃吃，我吃的给你。咱才不吃。吃。你做饭了，你吃。你做饭你吃。就这个猪的大的，最大的记住，咱上去我吃吃，这不有。每次不要。每次就像这个梨娃子吃的那种巨娘娘的，这次就这小疯子那种，不是。你就是想偷着吃啊，不是？我要吃这在上。哦，又摘了这筐菜吗？不记得，你是这个鬼子大叔。你在哪去说？你叫我在这里。说吃个，结婚上把我这这样吃上了，来吃嘛，一点油火不来，没火了你了，我今天小孩咱们也来了。传粉子没有传这个，你吃呢？好嘞，去的很。好来的人为什么？再给你玩，哎呀，这操！叶子那就黄叶子那就，我娘给你种汗，好歹给你拔掉。我小朋友把藤家爬上的，公司这上把糖的那流糖的知道吗？碰巧来了，石榴花开了，把年龄上五味衬上装一那个装。走，去上做盒饭走。农村里的生活就是简单哦，干活、做饭，做啥饭了？这个喝的？结合了做个那个装汤面片子，在额外面做个钢标豆酒。这家面尝一下哦。你放你们住这了？我们这话，你爸爸在看那原来的住这里的这个葡萄了，葡萄。葡萄爽。这个葡萄。这样的我们来吃个葡萄。OK。就这样虚度着年华。你咋走住这了？轻抚着脸颊。下几个面片子吃吧。这是最完美的一天呐，离别要吗？这面片子实在有些奇。一个盒饭、干煸豆角、麻辣菜、酸汤面片子。